1999年的冬天，从来没经历过的寒冷，街边的楼主指着蓝天，人们都蜷缩在大衣里，行色匆匆。我坐在深蓝色的车里，摇摇晃晃行驶在旷野的城市。他突然连一切都将消失，橘色的幻梦，褪色的爱。再见，20世纪。再见，我要迷茫的人们。